老公来了。你老公来了，所以你是误打误撞来到我的演唱会，不小心来也是从小听你的歌长大的。没关系，老公平常会唱我的歌吗？我是一只小小鸟。这样讲自己的老公，会啊，为什么大家笑得怪怪的？我觉得这个时候送给你老公是，我要送你，我是一只小小鸟吗？那这样子好了，我代表你唱这首歌献给老公，因为我知道，不管怎么样，就算有挫折、失败，他都会努力创造更美好的明天。哪怕是小小鸟，拍着翅膀，一样能够飞上青天，飞到我们梦想中的天堂。那我可以重新点吗？是啊，好，对不起，怠慢了。那重新点吗？哪一首？我点一首。老公不是小小鸟，老公是大雕啊，《神雕侠侣》。我想点一首《漂洋过海来看你》。你老公有漂洋过海去看你吗？他会的。对，他会，因为他是大雕。